澳大利亚墨尔本，周一，澳大利亚总理斯科特·莫里森 （Scott Morrison） 谴责一名中国官员将莫里森称为“捏造”的图片发到 Twitter 上是令人厌恶的诋毁。该图片显示一名澳大利亚士兵把刀架在一名阿富汗儿童的脖子上。在澳大利亚军方发出了一份足以定罪的调查之后，中国外交部发言人赵立坚发了这个帖子。该调查发现，澳大利亚军队在11年间非法杀死了30多名阿富汗平民和囚犯。赵立坚的挑衅将两国之间的敌对情绪推向了新高。澳大利亚在要求对新冠病毒大流行的源头进行调查上起了带头作用，引发了中国对澳大利亚的诸多不满，对其采取报复行动，不仅连珠炮似的发出日益严厉的威胁，还对从澳大利亚进口的大量产品进行限制。莫里森对记者说，中国和澳大利亚之间无疑存在着紧张关系，但这不是处理紧张关系的方式。他还说，他的国家已要求中国道歉，中国政府应该为这个帖子感到羞耻。他说，这让他们在世界眼中的形象。